我主耶稣基督被卖的那一件，拿起饼乐，祝谢了，擘开，递给门徒说：你们拿着吃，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，祝谢了，递给他们说：你们都喝这个，这杯是我的血所立的新约，就是为你们流出来的，使罪得赦。你们每逢喝的时候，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凡已经领受了洗礼，并且相信主耶稣基督的真身体、真宝血同在饼和酒里面，我们欢迎你来到圣坛前面，领受主亲自为我们摆设的筵席。不知道他想用口令还是手令呢？通常在这个时候就可以擘大个嘴，或者是两只手这样的姿势，那我就知道他又想用口令了。会不会咬出来？请来到圣坛前面领受圣餐。我知道他用手令，留意他对手的姿势。究竟领圣餐的时候，领饼的时候用口好啊，还是用手好呢？其实这个问题有很多人争议。问题就是这两种领的方法，哪样样表达是最大的敬虔的态度呢？我讲历史来讲，是比较早期是用口令的。口令圣餐饼的时候，很多时连同一个动作就跪在那里，他觉得站在那里都不足以代表那份的尊崇。而另外后来的弟兄姊妹，他就想行出来的时候领受这个的圣餐。你見到頭先嗰位姊妹個動作係點呢？不如我再叫個姊妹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喎。我哋教會比較多人係用手領嘅，好多時係雙手一個交叉嘅姿勢。如果你用慣右手嘅時候，通常左手就係放喺上面。當聖餐餅放喺嘅時候，交叉係代表是耶稣荆棘的冠冕，有另外一个讲法，就是一个 Chi 字代表 Christ 第二个英文字母咁解。我领圣餐饼嘅时候，谂起耶稣基督荆棘的冠冕。放喺左手嘅时候，右手有力嘅右手就可以攞上嚟，攞翻个圣餐嘅饼，就冇比较稳定啲，冇咁容易去跌啦。其实我又觉得，口令、手令最重要，行到圣坛前面，你要怀住一个好敬虔的心。对唔住啊，你未洗礼嘅系唔可以领受圣餐，因为你唔清楚嘅时候领受圣餐系吃喝自己嘅罪，所以你唔好攞咗圣餐嘅时候，俾你身边系未洗礼嘅小朋友啊，或者带翻屋企啊，对佢唔好噶。哥林多前书十一章第二十三节
至二十六節，我當日傳給你們的，原是從主領受的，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，拿起餅來，祝謝了，就擘開說：這是我的身體，為你們捨的，你們應當如此行，為的是紀念我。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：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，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，為的是紀念我。你們每逢吃這餅、喝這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直等到他來。